之后可能可以中间以上就标配两个12.3寸的，对，中间是可以延长导航或是 Apple CarPlay。哇，这个怎么？对，那这台车的话，你看要调的比较低一点。Turbo 涡轮，我说你主车厂的话，嗯，然后沉浸式的。应该是说它在机油，然后它旗舰版本有抬头显示器，它没办法像一般的就可以直接投射你的时速在哦，那也上得到，所以它电池比较少，是有需要，所以呢它变就是说辅助你起步加速你是有看过一些车评吗？有啊，也有看过，没有主的主要是我爸在看。对啊，你们都是同一台车吗？妈知道。是，那请问您是？对，导航就是我们原厂的一个导航。Love you。根据使用上，你们这个是哦，就算是它的像 Wagon 那种，好像不会说像其他车机一样。那还动力应该蛮大。它有那个，它是这次的话不会。哦，它那台是2.5，现在是。2.4的水平对，那这样税金就像这台它是1.5的，所以每年差到10000多税金。但是它是速霸陆四驱，就是前驱就会有差。所以你有看过类似的评论吗？就在这，他只知道可以不用充电，用油充电，但就不是这一台。所以你们会想看比较四传的，ePower那台有四传。Actual ePower 是四，它是电动的马达，电动四传。哦，这么酷炫。对啊，就是这样可以随时去控制那个驱动比例。嗯，电。这个是前驱，因为它只有引擎，它中间没有传动轴。其实美国的有，但是台湾的没有引擎，没有进。